Hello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那么今天呢，由于喉咙出现一点事，所以就那么今天呢，将是要教大家怎么到孤单车神那边拿普通飞机啦。爽啊！这样跟你讲，那我的裤子还没有干。好，那么今天呢，主要这个孤单车神呢，它就是说讲，里面。那么今天呢，将是要教大家怎样去拿飞机。今天几号？12号。啊12号。12号。哎呦，可以这样，没有办法。好，那么呢，那么飞机的位置嘛，大家先点开地图。点开了之后呢，如果大家是说已经到高级玩家的话，大家如果在这个位置的话，那么飞机场它就是在这边了。我现在暂时已经弄到了，那么现在我就要去那飞机场那边弄一点东西。哦shit，有一辆比较美的车嘛。哎我去，其实不要了，而且每天都抽到一样的东西，每天抽到那些。好，各位，那么路线呢？如果可以的话，大家可以加我微信，或者是 Facebook 什么的来问我。OK。各位，前往中啊！如果大家也觉得慢的话，大家也可以快转。Oh shit！各位，遇到这几个不会驾车的家伙，我也是要注意了。哎，哎，呜！各位，我去，我怎么跳车？这边要走一段时间。好，各位，那么现在呢？从到各位，飞机，各位看到了，这个就是飞机场啦。好，那么呢，它会以那边有一辆，这边有一辆，所以就看大觉得，其实这边里面没什么东西吧。先出来，好，各位。准备起飞了，起飞了。各位，起飞了。各位，终于了。好，各位，我先要，我是说挑一点东西。好，各位。
OK，是说那边又是军事重地了，飞那边要就只可以降落在上面。哎，我去，死了，我精准找不到。OK，吓死我，刚刚好。哎，我去，好，各位。来追我啊！好，各位，我先暂时要看一点东西。OK，好。我冲上云霄。好，各位，暂时他们都应该都抓不到我了。我后面也没有直升机。哎，有。哎呀，直升机他们想抓我嘞！是不是孤单车身回家市的警察都学会隐秘了？怎么我只看到他们的飞弹，却不见他们的人影？好，终于看到你们的人影。好，终于，各位，我脱离。好，好，各位，今天的影片呢就到此为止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